一部热播电视剧《亮剑》，印出一段尘封的往事。掸去历史的浮尘，我们看到一支真正的亮剑之师。他们走过长征的风雪，踏过抗日的硝烟。他们曾经是解放战场上最强悍的西北军，然而脱下战袍，却最终静静地化为田间一抹翠绿。他们在岁月轮转中究竟经历过什么？从战争到和平，又面临了怎样的抉择？军事纪实本期播出，《亮剑之师传奇》下集。每年夏季的凌晨4、5点钟，当全疆89个县市还沉睡在梦乡的时候，只有蔡家湖镇是喧闹的。小贩的叫卖声、农工的脚步声和重型卡车的马达声，交织成一幅独一无二的夜景。上万名农工、几百辆卡车是从全国各地赶来，他们从深夜就开始排队，等着拉运金皇后甜瓜。吴家渠市蔡家湖镇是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第6师的所在地。金皇后是许多新疆人都不容易吃到的甜瓜精品。沿着追逐名优瓜果的足迹，摘瓜农工和运输车队相约在一望无际的瓜地里。金皇后就这样走进了全国各地的超市和东南亚各国。而在60多年前，种植金皇后的这片土地还是一望无际的荒漠。1949年9月25日，新疆和平解放。10月10日，中国人民解放军一兵团6军17师进军北疆乌鲁木齐及周边地区。这支部队起源于黄麻起义，走过长征路，打过抗战，是西北地区解放军的主力。曾经风靡一时的军旅题材电视连续剧《亮剑》，曾取材于这支部队，所以又被称为亮剑之师。1949年10月，和大多数入疆部队一样，亮剑之师刚刚完成驻守边防的防务，就面临着严峻的生存困难。很贫困，老百姓都吃不饱。是什么概念呢？至少2公斤、3公斤羊毛，你才能换一口火柴。老百姓家里面呢，要平均是几户人家才有一头耕牛。我们那个部队吃饭靠2个，一个就是靠苏联这个援助，一个就是从内地调粮食。我们当年有一个将军，他就给我们算过一笔账，说从这个内地运粮食用汽车运，就从这个陕西啊、四川啊或者是甘肃运到新疆去，他的这个路上所消耗的油料、消耗卖油的钱，超过了在内地买粮食的钱。当时的乌鲁木齐市人口约8万人，耕地面积仅10万亩，而解放军就有约7万人留在乌鲁木齐开展建设。为了解决部队的吃饭问题，司令员王震当即决定，在距离乌鲁木齐市近30多公里的五家渠，开辟一个30万亩的垦区，实现部队的自给自足。而水源成了当时最为迫切的需求。乌鲁木齐的北面呀，就是准噶尔荒原。如果能修一条干渠通向这里，那么这里的开荒成果就能够满足整个乌鲁木齐的粮食和副食品供应。乌鲁木齐河是乌鲁木齐唯一一条穿城而过的河流，
解放前曾在中上游修建了一条和平渠，但由于水渠下段质量差，渗漏严重，早已无法满足耕地的需求。1949年冬，这支亮剑之师来到天山脚下后，送给新疆各族人民的第一份见面礼，就是扩建整修和平渠。这个和平渠的话呢，是从红岩池下边的话的一条水渠。咱们去的时候的话呢，这条水渠基本上已经废弃了，但是为了开发生产，就必须把这个和平渠把它修好。怎么修呢？是不是就用石头把它砌起来？这是乌鲁木齐南边呢一个山，山上的话呢原来采这些石头，他们的话呢没有运过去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的话呢就开始运这个石头。和平渠实际总长是54公里，根据设计要求大概需要7000立方米的片石。设计师向王震汇报说，拉运这7000方的片石要100辆汽车拉1个月才能完成。现在不要说汽车，连毛驴车都没有。王震听了以后说：“你放心，5天之后我给你派来1000辆拖拉机。”司令员王震的回答让设计师半信半疑。然而5天后的清晨，一早出门的乌鲁木齐市民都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只见茫茫冰雪中，17师的5800名指战员用3000多架爬犁拉着片石，奔走在从三屯碑到五家渠的54公里道路上。运这个石头的话呢，用什么东西呢？叫爬犁，就是用这个木头做成这么一个床，然后呢把这个石头放在里面，用绳子这样拉。一般呢是2个人拉这么一个床，能够大概一个床的话呢就是110来斤吧。从王震司令员到我们师长程岳长，都亲自带头拉这个石头在这本《农六师简史》里，也记录了当时的情景：5000多名解放军指战员拉着爬犁，形成一条巨龙。走在最前面的是王震司令员，程岳长师长曾经是386旅16团团长，他也迎着凛冽的寒风行走在雪地里，双脚都打起了血泡。乌鲁木齐的冬天，雪也大，冰也厚。王震他就巧妙地利用这个气候特点，他命令部队制作爬犁子，用爬犁子拉运片石，战士们都戏称这是军肯船拖拉机。我们拉石头的时候，整个人身上出的汗就好那个雾气腾腾。我到现在还有个疤，拉石头、背石头，棉袄都是那大棉袄嘛，面子都没有，这棉花都出来了，背着石头嘛，最后大家1、2、3吊上去的，我碗砸这个骨头都砸出来了。浩浩荡荡的运石队伍从乌鲁木齐穿城而过，成了那个冬天最热火朝天的场景。一支部队又能打仗，还能修渠，这在当地老百姓心中激起了不小的震动。第2天，许多市民、商贩、店员和郊区的农民都自愿加入到运石队伍里。所以乌鲁木齐老百姓的话呢，看到以后的话呢，非常感动。说这个解放军就是不一样。那时候我们都参加了，一天的话呢，有时候拉1次，有时候个别的时候拉2次。1次的话呢，你25公里，就是50华里吧。这后来把这个和平渠就修好了。这是乌家渠乌鲁木齐的水利分布图。从地图上看，乌家渠位于古尔班通古特大沙漠北部，准噶尔盆地南缘。乌鲁木齐河由北向南穿城而过，沿河修建的和平渠将河水引入良田，周围还有多座水库，
用来调节和保障工农业生产和城市生活用水。1950年，新疆的第一座水库八一水库，就是由六军17师在准噶尔盆地南缘修建的。1年后，这支亮剑之师又开始修建新疆最大的勐晋水库。沈月昌师长说啊，勐晋这2个字啊，是我们在解放战争时期我们部队的番号。用这2个字给水库命名，目的就是让我们广大指战员牢记为新疆各族人民造福的历史使命。咱这光台坝就憋了7100多个，土方抬了8万多方土。那个第一期那个水库呢，基本上是台胞抬起来的。修建水库首先需要筑坝，筑坝对土的要求很严，不能有草根缠在里面。然而当时勐晋水库坝底正好是一片芦苇湿地，草根多得数不胜数。官兵们只能像梳头一样仔细筛选，挑拣出来的草根能装满4000辆卡车。老红军刘光先在长征时候就是一个独臂英雄，白天劳动收工后，晚上他还提着马镫到地里捡草根。在挖淤泥的时候啊，泥巴里面都是有尖有硬的芦苇根，很多人的脚板都被戳穿了。炊事班长王大宝也是个老兵，每天他挑着6个大桶送饭。这些军人过去在战场上是战斗英雄，现在在工地上都成了劳动模范。1956年5四青年节这天，坝长9.5公里、库容量6000万立方的勐晋水库落成了。这是亮剑之师的又一杰作。水库剪彩那天，苏联驻乌鲁木齐总领事卡赞斯基也来祝贺。苏联《真理报》以108个日日夜夜为题，报道了这一重大的军垦业绩。继八一水库和勐晋水库后，六军17师在北疆共修建了10座水库，把荒凉的五家渠变成了乌鲁木齐美丽的后花园。在修建水利的同时，11万大军响应中央军委号召，全部投入新疆的大生产运动。在这片广袤而荒凉的土地上，亮剑之师经历了怎样的艰难和困苦？这些献出了青春和鲜血的年轻人，最终又将怎样扎根新疆？军事纪实正在播出，《亮剑之师传奇》下集。1950年元月，新疆军区颁发1号令，号召全体军人一律参加农业劳动，不允许有一人站在生产战线之外。一时间，从东疆的土山托戈壁，到北疆的准噶尔盆地，从南疆的塔里木荒原，到天山深处的伊犁河谷，中国人民解放军投入11万兵力，展现出新疆自古以来从未见过的农业大开发场景。随着每天清晨的劳动哨音，这支亮剑之师也从战斗硝烟里进入了军垦岁月。干球大生产这个一个创意就是两山千亩嘛，老子里边有这么个2山千亩、30千亩这个，来了个电报，要我们省头一年就要开5万亩地。好家伙，一想怎么来这么多啊？家伙！天还没米嘛，马桥一脚的走掉了，这么大那个高2年地，这烧花的，中间一个窟窿，3个绳子挂着墙裤上一挂着，吃的水都老和那个牛踏了我的那水，我那个木头是躲开，水把它掉往下掉，上头车着哭得很那个水。这张照片是军垦时期拍摄的。图片里这些用土搭建的窝棚，
是官兵们当时最常见的住所，俗称地窝子。一起沙尘暴就会被淹没，而有些官兵甚至连地窝子都睡不上，只能临时搭建简易帐篷。荒漠之中，为了保证农垦的花销，官兵们的衣食住行都是能省就省。这是我们的古道看了，我们大体上这个路窗户现在是稍微几个窟窿，现在还要搞深层。保证一天是好啊，我给你讲讲话，毛主席给我交代，要为各族人民打办好事。是我要这个休息库，我要休息区，我要办农场。他说办这个没有钱，这个怎么办？我就打你们的主意，一年给你们发2套军装，节约1套行不行？有4个口袋，你们哪有那么多东西可以装？几行了？50年特别苦。这个50年到51年，我们一共缺干死了40多人，别的我们也有。那时候呢，我已经当了护士班长了，从后院车到1年49年多。这个我们要抬担架走的话呢，大概要走将近1天1夜，将近20多头。那个我就1月来，有个走就10个，死了9个，最后捡回来。在那个一穷二白的年代，这支亮剑之师的年轻人用泪水和血汗滋养了这片贫瘠的土地，灌溉了整个新疆未来的希望。这一年，6军17师的指战员们在开垦出的12万亩荒地上，收获粮食523万斤，蔬菜300多万斤，尤其是9700斤棉花的实验性丰收，打破了北疆寒冷地带不能种棉花的禁区。亮剑之师继陕甘宁大生产之后，又在新疆的荒原上创造了农业奇迹。这里是位于五家区北部的棉花地，盛产长绒棉。作为全国棉花的主产区，每年国内60%以上的棉花都来自于新疆。入秋后就是棉花地最忙碌的时候了，大型的农业机械化设备可以大大节省劳动的时间和人力，这在如今的人们来看已经是司空见惯的事情了。而60多年前，新疆的第一座机械化农场的诞生，却历经了种种磨难和艰辛。照片上这个清秀的小姑娘，是当时只有21岁的郑敏才。参军前，她是蓬莱县青年妇女救国队队长，与八路军一起炸过日本鬼子的炮楼和据点。作为第一批山东女兵，1952年初冬，郑敏才穿着军装来到八一农场，成为了第一代女拖拉机手。她亲身经历了新疆机械化农场发展的艰难历程。收细细的，就一抓满收拿不下来了。一抓那个农具，就像那个火豆子烫那样，都是有黄黄的一种皮儿，特别冷。晚上回来被窝都是细细的呀，吵啊，晚上吵啊，回来都冻着哭啊，哗哗，脚一动手一动都穿打阵痛。郑敏才来到八一农场的时候，新疆农业的耕作方式大都是人工拉犁和2牛抬杠。农业机械化是这支亮剑之师给新疆带来的样板。八一农场的323台播种机和收割机，创造了当时全国国营农场的机械化最高水平。而在拖拉机把五家区40万亩荒地耕作成丰产田的背后，女兵们付出了一生无法磨灭的苦痛。在这本《亮剑之师》亲历军垦的回忆录里，记录了郑敏才那段不堪回首的往事。一场不幸降临在我的头上。冬休时，要对每台机车进行全面维修保养。在一次拆卸钢盖时，要把近100公斤的钢盖搬下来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猛一用劲儿，只听咔嚓一声，我的腰椎
断裂了。从此，我失去了生育功能。一直到今天，腰间的钢板陪伴了我57年。当年我们的这个山东女兵、湖南女兵，他们离开了家乡，离开了爹娘，来到了新疆的大漠戈壁，给这片恒古荒原带来了生机，带来了活力，带来了希望。为了咱们屯垦戍边的千秋伟业，他们献青春，献终身，甚至献出了宝贵的生命。我们这片土地会永远地记住他们。1953年6月，中央军委正式宣布，中国人民解放军一兵团6军17师更名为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的农6师，师部移至五家渠。这支饱经战争烽火的亮剑之师脱下军装，化为了田间最普通的劳动者。就在这年夏天，农6师八一农场的军垦战士们，满载着38辆卡车的小麦，专程来到乌鲁木齐，给地方政府上缴余粮。中央新闻纪录电影制片厂把这个场面拍下来了，全国各地的电影院都在新闻简报中播出了这条新闻。1986年，联合国粮农组织召开第6届世界粮食大会，农6师102团副团长张富先代表兵团农垦，向各国来宾介绍新疆生产建设兵团农6师的小麦丰产经验，让世界记住了这群来自中国新疆的了不起的军人。2012年，农6师更名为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第6师，在五家渠市挂牌。昔日那个杳无人烟的荒原，变成了今天准噶尔盆地南端的园林式新城。这支部队从湖北的黄麻起义出发，冲进了太行山上的抗日烽火，迎着黄河两岸解放战争的弹雨，最终走到了新疆，留在了准噶尔盆地。五家渠将军街上的影像，既是他们的足迹，也是我们的记忆。每年夏天，在哈密瓜熟透的季节里，当一辆辆重型卡车把金皇后甜瓜送往全国各地的时候，这支亮剑之师的故事也被他们带向远方，与将军街上的英雄们一起，在年复一年的传颂里栩栩如生。这是一次险象环生的边防巡逻，1300多米的海拔落差，让这条巡逻路的环境变化多端，潮湿闷热的原始密林，毒蛇毒虫肆虐，水位暴涨的小黑江河谷，异常陡峭的林间小路，无不让人步步惊心。巡逻官兵历时4天3夜，挑战生命极限，勇闯死亡丛林。他们能否完成巡逻任务？军事纪实近期播出《滇西巡逻记》